Hello， 大家好，我是树哥。上期我们聊到木吉他和电吉他的一个整体区别，还有它的一个选购指南。还有很多同学想知道电吉他和木吉他它的技巧、音色和演奏上有什么区别呢？这期我们就给大家深入的细聊一下，让大家可以去更加了解它们，可以选到自己喜欢的第一把吉他。先来看一下演奏手感的一个差异。木吉他的琴弦在粗细方面呢，一般是比电吉他稍微粗那么一丢丢的啊。那比如说木吉他的一个标准用弦，通常都在011和012毫米这个规格比较多，而电吉他呢，一般是009和010毫米这个规格多一点啊。这样的话呢，就导致按弦的一个力度有所不一样了。按木吉他琴弦呢，需要更大的一个力气，手指也容易疲劳，尤其是对初学者来说啊，按弦呢会感到比较吃力一点。而电吉他呢，琴弦相对会细啊，所以按弦呢也需要的一个力量会稍微小一点点啊，更便于操作。但其实这些都很好解决，坚持下去你会发现自己的手指会越来越灵活，力量也越来越足够了。另外琴颈方面也会影响到手感哦。电吉他的琴颈通常比木吉他稍微窄一点点，所以手指的一个延展还有移动呢也会更加灵活，合适进行快速的一个演奏，还有复杂的一些技巧啊。那木吉他琴颈呢就会稍微宽一些，但是它的容错率可以更低，按弦呢也不容易碰到其他的琴弦，对于手指的一个跨度要求相对高一点点。那比如对初学者来说，你刚开始就选择了一把木吉他，可能呢会因为按弦力度大，指板宽而感到困难，容易产生这个挫败感。但是经过一段时间你刻苦的去练习适应以后，手指力量技巧都会得到一个很好的提升啊。树哥呢刚开始也是从这个木吉他过来的，确实刚开始会容易有一种挫败感，但是你要坚持来练习，练习下来以后，你会发现自己的一个琴技越来越进步，这样你的一个自信就慢慢回来了。那电吉他呢，由于它的琴弦比较细，琴颈指板也比较窄一点，那初学者上手的话呢，也更加容易一些。但是要达到更高要求的演奏水平，也是万年不变的一个定律要不断的去练习。总之木吉他和电吉他在外观和手感上面呢，肯定是有一些差异不一样的，可以根据自己喜欢的一个喜好、风格，还有演奏能力来选择自己合适的吉他。好了，下面这一个问题呢，我估计大家是最想关注的，木吉他和电吉他它们的演奏方式、演奏的音色到底有什么不一样呢？那木吉他呢，其实最常见的演奏方式，指弹、手指分解，还有我们的一个拨片扫弦。那指弹的话呢，我们就是用一个手指去直接拨响琴弦嘛，能展现出这个细腻的情感，还有丰富的细节，非常合适演奏优美旋律、节奏舒缓、小清新的一些曲子，比如说一些民谣歌曲、乡村风的歌曲。那么手指演奏呢，也可以达到我们比较舒服、比较温暖、甜美的一个音色出来。我们在扫弦还有快速弹奏的时候呢，可以用到拨片，这样的话呢，也更具有力量感，也可以更能把握这个节奏感，还有它的音色出来。那电吉他呢，它更多的时候会用到拨片去辅助弹我们的 solo、速弹还有扫弦这些演奏技巧出来的。它会外接一个效果器，另外再接一个音箱，通过不同的效果器组合可以创造出千变万化的音效出来。比如想要失真效果器，能营造出强烈的摇滚气氛；合唱效果器能让音色呢更加丰满有层次感。电吉他还能通过摇把去制造颤音的效果，增加音乐的表现力。接下来就是演奏技巧的一个不同对比了在滑音和颤音的一个弹奏技巧方面我觉得木吉他和电吉他肯定是有不一样的。木吉他它的滑音呢相对会柔和自然一点，能很好的表现出民谣音乐中的一些情感很有木头的一个味道出来那么电吉他在滑音呢会更加夸张激烈比如说摇滚和一些金属音乐的风格里面就会能表现得出来了。颤音方面，电吉他可以借助效果器实现到更加持久的强烈的一个颤音效果出来。那木吉他和电吉他在不同的演奏方式上面又能呈现到什么样的一个风格出来呢？木吉他呢，它其实更加合适抒情的一些民谣、流行歌曲，还有古典音乐，再加上拨片去演奏的话，可以更加合适一些节奏明快的这个流行音乐里面那电吉他在插了效果器后呢，有多种多样的玩法，让它在摇滚、金属、爵士等这些风格里面呢，可以大放异彩比如说摇滚音乐中常常会使用到电吉他的一个强烈失真，还有快速弹奏的一个技巧，从而呢可以营造出激情四射的氛围出来。那么爵士音乐里面呢，它会更注重电吉他的一个即兴表演，还有细腻的一个音色变化木吉他和电吉他在演奏上面其实也各有各特点。那么演奏呢，可以根据自己的一个喜好，还有演奏风格来去选择合适的演奏方式。好了，到了第3大点，就是木吉他和电吉他它的一个音色差别。那木吉他的音色呢，更多的时候我觉得是给人一种温暖柔和的感觉，它的声音自然又纯粹。
脆啊。这种温暖柔和的音色特点呢，其实源于它的一个大的共鸣箱体，还有实木材料。那电吉他它就好像一个充满魔力的精灵一样，通过效果器可以调出千变万化的音色效果出来，从强烈的失真到细腻的轻音，都能轻松驾驭和完成。从梦幻的合唱到狂野的蛙音，电吉他的音色几乎没有任何的边界。木吉他它的音色其实更多的时候呢，是它的一个木材还有共鸣箱体去决定的。那共鸣箱体呢，可以充分放大弦的一个震动，产生丰富的谐波，那从而呢就能可以形成温暖柔和的一个声音出来了。那电吉他它是没有共鸣箱体的一个实心的木材制作的一个箱体出来，所以音色更多时候是依赖于拾音器对弦振动的一个捕捉，以及后续的电子设备处理那么另外呢，电吉他它的琴声还有材质、线路设计都会对这个音色有影响的。最后一点就是实际的场景运用，木吉他和电吉他在不同的场景应该怎么去运用起来呢？现在说说木吉他，它的音色呢还是比较温暖、柔和、自然，而且呢便于携带这些特点，在不同的音乐场合都能有出色的表现。比如说在民谣音乐中，木吉他呢它往往就能占据主角的这个地位。无论你是在街头巷尾的艺人弹唱，还是说在大型音乐节里面上台表演，木吉他清脆的这个弦声就能让民谣歌曲中有那种朴素、真挚的情感完美的演绎出来了。例如赵雷的《成都》，一把木吉他就能营造出浓郁的故事氛围了。那还有在乡村音乐里面，木吉他也是占据很重要的地位它给歌曲添加了轻松悠闲的一个气氛，让你仿佛置身于田园风光之中。像 Taylor Swift 在前期很多歌曲里面都是乡村风格比较多的，我是他的忠粉那木吉他的一个伴奏呢，都为歌曲增加了不少的一个色彩。另外，在校园音乐场景里面，木吉他也是很受欢迎的。我以前上大学的时候呢，就是伴奏吉他手，专用木吉他去伴奏的。那么简单的一个旋律，还有纯净的一个音色，很合适表达青春的懵懂还有梦想。电吉他在摇滚、金属还有爵士风格里面都是大放异彩的。那么在摇滚乐队的舞台上面呢，电吉他的一个激烈旋律还有强大的音效，通常都能点燃全场的观众热情。比如说 Beyond 乐队的一些经典歌曲，电吉他独奏部分呢，就能让你热水沸腾了在金属音乐里面，电吉他通过呢一个强烈的失真效果，还有快速的弹奏技巧，可以展现出极端的这个力量还有速度。那么电吉他的演奏是极具冲击力的。同时，在一些流行音乐的现场表演中，电吉他呢也可以给歌曲添加时尚动感的元素。比如说周杰伦、陶喆、蔡依林的一些歌曲，是不是？那电吉他的一个加入呢，它可以让整个效果更加炫酷。好了，那木吉他和电吉他呢，其实在不同的场景里面呢，都有独特的魅力还有应用，各自为音乐世界带来丰富多样的听觉体验。OK， 我们这期深入的科普呢就到这里了。大家如果还想看什么题材的，可以在我们视频的评论处留言那如果购买乐器或配件需要同学，也可以来我们淘宝店大树音优购买。我们下期再见 ，Goodbye。